新闻头起先来看，进前台北市爆发检警去私人招待所的争议。这间会馆的负责人郭德敏牵涉到洗钱等等的案件，逃去泰国，互人抓到。有风声讲，郭德敏为着无爱互人抓转来台湾接受审判，佮带柬埔寨某摕到遐的护照，甚至佮买受柬埔寨总理伯仔囝。不过，咱的调查局嘛表示，当咧积极协调甲郭德敏遣返。刑事局嘛讲，泰国迄边有答应会赶紧来安排。几个检察官甲警察出入私人招待所，引起北北会馆之乱，对检警影响是真大。因为招待所的负责人郭德敏甲洗钱、地下汇兑等等的案件有牵连。案发了后，逃走出境去互通缉，顶个月底伫泰国互抓到，不过一直到今拢也未互遣返回来台湾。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当然啦，就是说，会有各种不同的讯息啦，那但是这样的一个讯息我们都有充分的掌握了。我也不能够证实说你讲的这样到底有没有了，但是我们就是全力的跟泰方那边在沟通协调。已经过一礼拜外，人了留伫泰国，因为传出柬埔寨甲咱国咧争印度权。郭德敏若像是甲柬埔寨女性结婚，摕到当地护照，甚至还佫开上千万，疏通总理洪心因伯仔囝，要来闪过转来台湾受审。不过调查局回应讲，虽然遣返的时间也未定，目前当咧积极来协调。也若刑事局表示，泰国有答应讲会增加速度，安排伊回国的班机。郭德敏嘛无提出异议，讲无愿意转来台湾。泰国究竟会不会买单，把人交给我国，就得看这几天的政治交涉。那相信刑事局驻泰联络官也会使出全力，协助顺利让郭哲敏返台受审，才能厘清他在台涉案的整起案件真相。其实过去嘛捌发生过台湾的诈欺犯在外国犯罪了后互抓，因为受害者有袂少中国人，中国当局嘛甲咱国争印度权。这个信息若是真的，泰国甲柬埔寨有邦交，甲咱国敢若司法互助，嘛互郭德敏敢会当印度转来台湾增加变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